哥也是连续两年来参加这个学长学弟的对抗赛。他们以11号叫你中美下来打 GM 亲自验货，台湾飞人陈信安。维持以前一样的饮食习惯啊，如果运动量减少，很快就会吹气球啊。没错，但是我觉得学长队这边好像禁区会比较担心呢。哈。哇哇！马上第一步切入就造成了犯规。他这招有教啊！哎呦，手是放在你前面的时候，一做一个画圈的动作，吸引裁判的哨声了。哇！你现在拉向篮板，前面有一个快攻机会，找第二拍。哇，这个想要封盖他的火锅啊！还好是没有受伤啊。陈信安，防守没有交代。所以控档很容易的就出来了。嗯，这边前面我也标进了三分球，记得训练。嗯。哦，看起来安哥跟佑伟的默契也不错。进来，这边应该要由陈范博彦来扛这个五号的位置。8-0之后有慢慢的回神哦，我觉得这种比赛就是你不要怕嘛，你这边有身材上面的优势转进来，哇，这边是一个净算加罚进来啊。嗯，他虽然说是退休了，不过以他的身材打到画面上的黄一凡还是有很大的优势啊。对，太用力好像也不太好。墙边的三位球员刚好是三个高雄钢铁人的。哇，台湾飞人陈信安来了一个三分弹。来回顾一下这个陈信安的三分球，刚刚也是用一个牛角战术哦，少辅去做下滑，那安哥 pop out， 而且怎么打的比较像他比较像职业球员啊。在前面的比赛拿下了6分，包含一颗三分球，还有一个 in one 之后的加罚也进。这球直接被陈信安拿了下来，对，要往外传。陈信安运球之后，这个三分球终于进了。刚刚是不是说了？哇，真的保养得很好哎。嗯，对。第一次节看到学长队这边防守也是有去变换成区域啊，然后让紫薇如果来会有业配嫌疑啊。这个难道要选陈信安吗？哇，投完之后直接往后看啊。